人不能没有福报，更不能没有智慧。啊，有福报没有智慧，很容易造不善的业。啊，所以佛是把智慧摆在前面的。世俗的人，佛摆在前面，慧在后。佛门弟子是智慧摆在前面，福报摆在后面。为什么？有智慧可以了生死，可以出三界。这个难得了，比在这个世间享福殊胜多了。这个世间的享福能享几年？啊，年轻的时候创业很辛苦，中年发财了，啊，这个财能不能保到一生？我们看现在的社会，多少人发大财了，到晚年公司倒闭了，一生都保不住啊。中国老人常说啊，财富保不了三代呀，这就衰了，就败了啊。这是什么原因？这是教育出了问题。如果家教好，克勤克俭啊，虽然富有不浪费，虽然富有啊，喜欢布施，帮助穷苦的人，啊，这个人家道就会享得长久。如果为富不仁，一代两代就完了。啊，因果的道理，因果的事实，都看得见的，都在眼前。啊，不能不知道的。啊，修福修慧哪个要紧呢？给你讲真话，修慧比修福要紧。啊，为什么？慧成就了，纵然这一生没有什么福报，苦一点，寿命终了，到极乐世界去了。这个要智慧啊，有福不行啊，有福没有慧不行啊，有福没有慧，来生还是人天福报啊，修的福报很大，人间没这么大的福报，天上去了，出不了六道轮回。所以我们要想着出轮回，出十法界要紧，还是想人天福报要紧，这个得看清楚，这个账得算清楚。现在人间社会乱了，天上也乱啊，尤其是四王天跟桃李天，跟我们近的，啊，受人间的影响，啊，夜魔以上比较好一点，空居天，距离我们比较远一点。啊，所以佛慧都要修，修慧比修福重要。啊，人在这个世界，这一生当中，释迦牟尼佛做出最好的榜样给我们看。
啊，每一天只要能吃得饱，穿得暖，有个小地方可以遮蔽风雨，啊，没有忧虑，没有牵挂，没有烦恼，啊，没有妄想，没有杂念，大福报的人，他心清净，啊，他心平等，他心生智慧，不生烦恼。是真福报的人，这个人的福报是在极乐世界去享的。啊，道理一定搞清楚、搞明白。啊，所以用福德、用智慧，庄严六波罗蜜。布施里头有福有慧。持戒里头有福有慧，这是大乘菩萨行啊。